乎你每一夜，每一夜，問你敢覺將心來交換？你若無愛我，哪會看我若是命？偏偏最後情債，我一人擔。是緣也是命，情你疼，心相對看。你將心帶走，刺鎖留予我。愛若久，若心痛，若孤單，即使無你的我，怎樣活？今夜的風這呢大，這呢大。我有深深愛過，深深心痛。是緣也是命，情你疼，心相對看。你將心帶走，刺鎖留予我。心痛，若孤單，只是無你的我，怎樣活？今夜的雨這呢大，這呢大，我有深深愛過，深深心痛。佩珊老師好，我聽了你3首歌了，結果男歌女唱，你竟然唱得比女歌女唱還好。謝謝老師。所以這樣子你就會知道，男歌為什麼會讓你唱得更好，因為男歌可能你聽起來也氣口跟也那個切氣非常明顯，所以你知道了怎麼逗點，怎麼句點，所以你在這首男歌當中，你就有了那個分寸，拿捏出我前幾集告訴你的分寸，就是講你乃軟甲這軟，啊，攏拖甲這拖，因為愈拖音準都有可能被拖到音準會有分差。但是你這首歌既然唱到是這3首我聽過最好的一首，因為我覺得那個頓點跟你的美聲都存在，但是你有一種這首歌當中男歌當中，你卻有一種很堅定的一個個性出來了，這個叫態度。所以你終於找到一個歌的態度，跟女歌一樣是要這樣唱。謝謝老師。這樣子我就覺得你就會進步很多，而且你會唱得非常好，因為你歌聲太水了。佩珊，老師好。剛剛在 PK 比較緊張一點，那你不緊張了，你的氣息穩定了，你整個人穩定下來，你的唱歌就是很好聽，你就是會有這種，你就是很可以控制你的氣息，然後讓你的聲音就是該柔的時候柔，然後該揚起來的時候揚起來，然後該收的時候你又可以做得很漂亮。那今天這首歌，我相信你可能就是心情比較穩定，所以我覺得你今天唱得非常好。謝謝老師。